第五题，我们看这个题组，鲑鱼洄游产卵，遇到水位落差时也可以逆流而上。假设落差之间水流连续，而且落差上下水域宽广，水流近似于静止。如果鲑鱼最大的游速是4公尺每秒，不考虑阻力的情况下，鲑鱼能够逆流而上最大的落差是多少？上游跟下游这两个部分，上面这边这里是上游，底下这里是下游。下鱼从下游的地方水流是静止的，所以我们不考虑水流的阻力或者助力，所以鲑鱼要从下游到上游只能靠着下游最大的游速4公尺每秒。所以下游最大的游速4公尺每秒游到上面，假设底下的动能刚好完全变成重力位能，所以二分之一 m 鱼的质量假设是 m， 速度 v 平方，这里速度是4公尺秒平方，所以二分之一 m 速度4的平方，这是在下游的动能，等于到上游刚好，如果刚好都变成重力位能，于是 m g 用10 h 垂直高度，这个就是最大的整个两边的水位落差。所以两边我们把质量 m 消掉，4的平方16除以2剩下8，10再除过来，把8除以10，所以 0.8， 所以 h 等于 0.8 公尺，所以上下游的水位差最多差 0.8 公尺。 C 的答案。第六题，有关于鱼洄游过程的能量变化，下列叙述何者错误？ A. 鲑鱼在下游处所具有的重力位能小于上游，下游地方比较低，上游地方是在比较高，所以越高的地方重力位能会越大，所以下游的重力位能一定小于上游的重力位能，所以 A 这个是对的，因为下游的重力位能一定是小于上游的， A 这个正确。B， 鲑鱼洄游是利用动能转变成重力位能，B 这个也是对的，下游本来有速度4公尺每秒，刚好借着底下动能冲到上游去，所以是把动能转换变成重力位能，所以这个是透过能量转换的关系可以把动能变成重力位能， B 这个是对的。 C， 鲑鱼洄游的速率和上下游的高度落差有关系，可是跟鲑鱼的重量是无关的， C 这个也是正确。在下游有速度二分之一 mv 平方，不管你速度多少，二分之一 mv 平方是在下游的动能，等于到上游变成重力位能 mgh， 这时候你会发现原来的动能跟后来重力位能两边质量 m 可以消掉，所以不管你质量多少，这个质量已经是无关了，所以速度影响到 h 的高度，所以速度如果越快，重力位能就可以达到越大，可是跟鲑鱼的重量是没有关系，所以 C 这个是正确的。猪，鲑鱼洄游时如果考虑摩擦阻力，只要选择较高处的水位落差才能够成功，猪这个是错的。如果考虑阻力的过程，则这时候下游的动能 K， 这个是下游动能，中间过程如果阻力消耗，所以是阻力所消耗的功，这时候剩下的能量才会变成上游的重力位能，所以这时候因为有阻力存在，阻力会消耗能量，所以到上游的能量一定变少了，所以必须要选择高度落差比较小的地方，否则越高的地方位能会越大，就无法达成了。所以猪，在下游地方我要选择较低的地方才能够成功，不是较高的地方，所以猪这个不对。一，速率大的鲑鱼可以选择所谓落差大的位置，
一，这个是正确的。速率如果越大，就可以跳得越高，所以速率越大，可以选择所谓落差大的位置。所以一，这个正确。这个是能量转换，因为速率大，动能大，到了上游，重力位能自然就大了。所以第六题错误的只有猪，这个是错误。